啊，你告诉我要解决什么问题？是咳嗽的。哦，就刚才呀、轰一下子，智能飞行我发现降了很多。啊，现在气流更大了啊，也就是说，刚才我临排过一次啊，刚才我手指头痛嘛，右手手指头3个手指头痛，然后我就起床了，起床了以后临排，哗哗哗，大声举起右手啊，叫了快速下降，然后大概刚排完没这个1-2分钟啊。我听到你在那边咳嗽了，哎，我说怎么又咳嗽了呢？哦，原来是大神指挥了快速往地球方向走啊，加速了啊，也就是刚才我才排完，是这个现象啊。快速往地球方向降的时候产生的气流啊，压力啊，